三名员警跟着市府人员来到豪宅门口按电铃，门后面的人是谁呢？原来是名正在接受居家检疫的男子。几分钟后，一名金发男子从豪宅被带了出来，这个人是名居家检疫者，但他很不安分，五天内两度落跑都被抓包。在家待了几天，这一名正在接受居家检疫的男子就待不住了，跑到家附近的河滨公园运动，事后被警方逮个正着。3月25号，男子就以想外出运动为由，跑到河滨公园溜达，被警方逮到，开罚20万元。没想到3天后，他又再犯。28号，男子骑着机车，后座还载着正妹女友，他们要去哪呢？原来是要去吃麻辣锅。这男子实在太夸张。20号开始进行居家检疫，25号落跑2小时，挨罚20万元。28号又因为天气冷想吃火锅，外出爬爬造了5个小时，这回不仅将至少挨罚30万，还被强制送往集中检疫所。如果集中检疫是故意爬爬走的，拍谁来哈？我来给你付钱啊！不要和你遐简单了，而且我还要派警力24小时监看你。这个月初，新北市长侯友宜就曾喊话，要检疫或隔离者安分，不要啪啪造。新北市这名男子两度落跑，两度被逮，不仅被罚了50万元以上，也让自己落得狼狈下场。记者黄义俊、陈奕璇，新北市报道。